曾国祥凭电影《少年的你》成为今届金像奖的大赢家，他本人亦都勇夺了最佳导演奖。曾国祥呢日到商台接受导演郑裕玲访问，他形容今年金像奖是一个非一般颁奖礼，十几分钟就宣布完所有奖项都是一件好事。得奖之后最想多谢的人是妈妈。讲翻部戏，曾国祥自爆原来一开始易烊千玺并不是他的首选，第一次试镜嗰阵就觉得对方个样太小朋友，所以拒绝了。估唔到对方半年之后又主动致歉话再嚟一次，呢次感觉完全唔同晒，唔止生高咗，眼神都变到好坚定。咁先决定系佢，结果真系表现好好啊！仲拎埋金像奖最佳新演员添啊！真导嘅眼光真系唔错。